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我们看到美股道琼斯工业指数在上周出现了一个日线级别上涨西游。那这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呢，成功突破了140均线、169均线和位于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了一个筹码中枢区。这个中枢区呢，在33000点成功突破之后，发生一次回踩之后，始终在高位进行震荡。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在上方呢就有机会出现到达$34,000啊，到达34000点。到达这里之后，我们会在结构上看到44等位置的位于34000点的波峰会在这个位置上出现。如果一旦出现44等位置波峰将会符合江恩的44等位置波峰法则，容易出现新高。同时呢，在这轮行情当中，我们看到比特币始终处在一个高位震荡的行情当中。那么目前为止，比特币同美股从背离已经开始了一个同步的进向那么目前的同步呢，主要是上涨趋势当中的同步。那在结构上呢，我们看到比特币的行情从最开始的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位置上发动突破，最终形成了一个矩形结构。在这个矩形结构运行过程当中，行情始终在矩形结构的上边线$28,500附近做震荡，并且抛开这个矩形结构之后，我们看到一个非常窄的收敛三角形在这个位置上已经出现。那么窄收敛三角形呢，是酝酿多头行情的一个摇篮。那么目前来看这个窄的收敛三角形已经非常接近焦点位置附近接近这个位置就是变盘的一个区域。同时呢，我们看到在4小时级别上，比特币的144均线和169均线这个支撑线正不断上移。这种情况下呢，我认为多头行情突破$3万，成功走出一个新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我们已经调整到日线级别了，是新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悟空阳线将会在突破3万点之后出现。那如果能够出现一个新的标志性的阳线，悟空阳线那么比特币的上行趋势将要重新被激活。那么在行情当中，我们同时看到了周线级别上走出悟空阳线之后走八节阳线和沙僧阳线，目前呢处在沙僧阳线震荡的过程当中。那周线级别沙僧阳线呢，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因此呢，我们已经经历了3周多一点的一个震荡行情。上方呢同时存在169均线在$29,000形成了一个压力。那么这个压力位一旦突破，那么比特币上行趋势打开之后，那么空间将会被打开，目标点位呢暂时给出的是$32,000。从目前以太坊和比特币的比值来看以太坊是弱于比特币的，也就是说目前领涨行情是处在比特币的这个方面。那么回到以太坊当中，我们看到以太坊前面的行情当中走出一轮强势的走势，特别是在4月4日这一天走出了一个悟空阳线。那么这个悟空阳线呢，是在突破箱体结构之后并且企稳的情况下发生的。那么有了这个悟空阳线之后，上方就可能走八节阳线组、沙僧阳线和达泽阳线。那么以太坊目前正在走一个新一轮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那么把时间级别切到周线之后呢，可以看到以太坊目前和比特币是同处在一个沙僧阳线的势力范围，并且呢，以太坊已经突破了箱体结构，上方的重要压力位是在$1950。如果这个位置被打开的话那在周线级别，以太坊很快会走出一个唐僧阳线，目标点位呢是在$2000附近。那么本周依然可以重点关注的是 SXP 支付板块的龙头这只币种呢，我们看到前面有出现过周线级别悟空阳线。那有了周线级别悟空阳线之后，在调整完成之后呢，就容易走周线级别的八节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在周线级别上如此我们看到在日线级别上SXP 经历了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并且成功突破了144均线、169均线走出一轮暴涨行情，上涨幅度达到260%附近。那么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对于 SXP 来讲，它已经经历了一轮悟空阴线、八节阴线、沙僧阴线、唐僧阴线的一个日线级别下跌西游的调整过程。那么如果不继续出现新低的话，大概率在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它容易走出一个小时线到4小时级别的反弹行情。特别是在目前行情当中，它已经在4小时级别上形成了一个由波峰连线画一下，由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的收敛三角形。在这个下跌的收敛三角形当中，我们看到这个下跌的收敛三角形当中已经非常接近于焦点位置。那么焦点位是容易发生变盘的位置，那在这个焦点位和下跌的过程当中就容易在近焦点附近出现一轮反弹行情。同时呢，在4小时级别上下方的支撑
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的114均线和169均线正在不断上移，这样呢，近焦点这个区域上就容易发生一定的反弹，这个反弹的时间级别是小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的。那对于 SXP 来说它是支付板块当中的龙头几个交易日就上涨了200%多所以呢，在调整之后已经进入了一个重新可以布局的区域重新可以建仓的一个区域。对于香港板块龙头币种 CFX 来说在高位横盘震荡已经走出了一个收敛三角形，在这个收敛三角形当中已经可以明显的看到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近焦点的位置，在这个位置附近呢是容易出现上涨机会的。如果出现重新启动，行情可能会出现新的一轮上涨西游，那么新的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最终呢将和前面几轮行情构成一个周线级别的唐僧阳线。那么一旦唐僧阳线出现的话，目标点位0.7美金到0.8美金。那么 OJ 是本轮行情当中上涨最暴力的币种曾经上涨600%。那么目前行情当中，它已经成功走出了一轮4小时级别的上涨西游。4小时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又出现了一轮新的上涨。新的上涨过程当中，目前走到了一个8阶阳线的势力范围，在经历调整过后呢，是有机会走出一个日线级别上涨的。但是目前为止，在高位横盘震荡出现风险的概率也非常大，因此呢，重点关注它在9美金附近的一个支撑。目前在这个支撑位上可以简单画出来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收敛三角形。如果一旦跌破支撑的话，行情可能会急转直下，因为在4小时级别上涨西游之后呢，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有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容易出现更大幅度的调整因此呢，对于 OJ 上涨幅度非常巨大的币种来说，风险和机会同时在这个位置上存在。那么还可以重点关注的是道指道指这轮行情出现了一定程度的上涨之后呢，重新回到了144日均线和169均线这个位置上。那么在结构上，目前这个位置是由144日均线，也就是黄色线日线级别，在这个位置上形成了一个支撑，在支撑位附近这个位置上前面行情出现了一个突破，那么回踩之后还容易出现2次的突破，所以呢，对于道指来说新的一轮行情可能会在这个位置上重新酝酿一定要重点关注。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个一键3连，让更多的朋友能够了解 K 线西游战法，感谢大家，再见。